门。我一个给师爷要去想着拉烟，那边主要是我这边根本干不了任何事情。我告诉你，那个笔记本一上来，你那边两个点你都没法去干。这边我又过不去，另外一边又下不去，下不来。哎，没办法，我让我在玩耍。战列舰的集合效率太差了。那个大河没死，我是真没想通啊！6800血的大河他妈没打死，不是，而且他不是一路消点逃的，他还在开炮还击呢。那最后没办法，我那三千血大河，我死了以后发现这货还活着，妈蛋的！我方的巡洋，我方的其他巡洋舰集火效率跟对面完全两个概念。就只有老将一个有输出的，其他巡洋舰全他妈在打酱油。弹拿 HE 砸两轮的大河也死了。这个图改过了，开局我们是在中间的。然后去哪里？然后我建议是往这个方向走，因为你这里可以打，你可以打 A 点的，你还可以躲 C 点里面。A 点那边打不到东西啊，问题是。我跟你讲，新兵老师真他妈硬，刚才380大侧面打上去，1000血，一轮吃了4把1000血。我就拉个药了，但你不要乱进啊。没事，我正好借你这个烟转身。我操你妈！六个人围瞄我。不要乱进啊！我跟你说，不要乱进、啊。没有，老张想转个向，被点亮了。继续。这个位置上点亮我们的啊，应该 B 点那边的东西。啊，我借你这烟消点而已，我已经来，你放心。不倒不得。我传说中你脑风他妈跑那么紧，我不打你，对不起。请打脑风。注意你屁股后面 C46, 知道 C46 没关系，我抽到了，我叫我导风打死就好了。导风给一轮带走，没了。敌军驱逐舰被击沉，很好的开始。你后面 C46 加浮弹射应该能走得掉。那个大拿，这个大拿是管教了、我没 H。 我操，正常，你应该很习惯这种情况。这什么情况嘛？哎呀，都遇到过多少次了，别大惊小怪了。是，啊，不要搞得，我这第一次遇到，我真的搞得跟个处女那个第一次开房一样，他妈都说啊，这怎么情况啊？不行，要没得一单，没啥意思。什么鬼？一个激情在我眼里被雷死。哎。第一次他妈见到这种情况，我真第一次见到。我一般就是巡洋舰被烟里被雷死，我战列舰被雷死，从来没见过这种烟里被我雷死的人，真的是天下之大无奇不有。什么东西点亮我？弗莱彻或者 Z 四六。哎呀 ，Z 四六水晶炮雷点亮我，好烦。现在格局好强啊！几次就没加强吗？好烦，他也有水晶点，哎，有水晶，而且他那个什么，他隐蔽什么？这玩隐蔽更好。哦，对，加强。侧翼在袭，我这是新202，咱们不用管他，继续打就好了。别喊过去，别这么转，我操，完了。我在警报，哎，妈的甩个屁股就行了，这货非要往我这边拐，不看路的。吃雷啊？没有，我害他吃了一发雷，我心里很过不去。无所谓。哎，这个烟花谁打的漂亮？我。
我同他，你们要是有谁能再点他一炉火就好了，他那个什么都交了，他什么交了，他又着了。我再补一轮 AP， 砸残血。哎呀，全死了！两发跳弹。哎呀，滴滴死光，就剩你了。难打，好难打。现在是习惯滴滴死光，再死个战列舰，拿了很多。好难打，好家伙，快打了！摧毁敌军战列舰。来雷了。难受现在。好难打，好难打，好难打，打不过了。这打不过了。让我想想，你这么难读了，我有点去打拳击了，是吧？一军巡洋舰被摧毁。我觉得现在游戏他妈的，哎呀，真的是，我他妈平时基本上像巡洋舰打个十八万伤害，基本上就赢了。现在他妈打二十万，有时候还输。尴尬。仗义排除。海王接送了。这。现在这游戏好难呀，是吧？几乎指定目标。满速应该没了，满速到这，勉强活下来了，换人，换人。压力小了一点，突然出了一个机灵，也没了。这个是不是有什么送那个亚拉巴马的活动啊？没有啊，动作怎么可能？听不懂怎么放弃了啊？亚拉巴马，很多人以为阿拉巴马跟北卡差不多，其实不是这个故事。这还装啊？哦，完了，是被秒，没定。这门塔他怎么开火啊？开火亚华死了呀！炮塔没转过来，在他死了。敌军战列舰正在下沉，那就是他死了。侦察机正在返回战舰。哎，肉便器，集火下肉便器。哎，上来了，上来了。先把肉便器打死，先把肉便器打死，否则我们那大号要死了。哟，这炮塔转的真他喵的捉急！哎呀，三千多，老张补一轮。来，甲板击穿。哎呀！算了，我再补一轮。没事，我炮弹就是这个意思。一千多，甲板穿。好了，中间怼门那拿加德美机了。哦，幸好那个机灵去日边了，概率稍微小一点点。中间是德美机加门那拿还有弗莱彻。调整一下，我为了紧急打他，我航向没看，我撞山了。说一声。德美机去搞大河了。点内弗莱彻，点内弗莱彻，
变空，但他不能过去，大哥死了，管不了了。大哥，你就要打一轮吧。烟那一个门在哪？哪个？哪边烟？这里烟那一个门在哪？被对面 flash 的烟盖了啊！那已经过去了。我刚才为了打那个树木，航向都没看着，所以应该是直接撞上了，所以直接撞到上了。我得去帮了，没办法了。我上去了，这是要死，我也得过去。哎呀，九百血，去补一枪。我怕带你出去，我要重击车。哎呀，可打宝剑了，没中，没中。没再补一轮，因为很脆的，感觉就死了。太厉害了，我怕带十八公里，但是去巡洋舰补一发弹，看看。演了半个小时。啊，水了。不要甩车机了。是智障，那个我把水晶打开了，瞬间再送回烈士，出口大宝剑，下面要开始近战了，没有中，肉搏了呀，开始，你要开始肉搏，先把你们，不管了，先把大拿怼了再说，我擦，我准备用了炮，我来打。看好那个，看好龙大大，我来打。会打一轮。敌军驱逐舰被击沉。好。去骑那个什么？别转雷！我看到了，发现鱼雷，在减速。少爷，我不要太看不起他妈新人。谁的雷啊？机灵的，对面机灵回来了。没事，干嘛你跟我两个人弄的？打野了，带走。击沉敌军本舰。OK， 我去怼天神。我帮你看着对面的等位机，你可能会吃一到两发机灵的雷啊，就在侧面。机灵没那么快，没那么快。他只扔出来一波，还拽了一波在手上。这火焰交给自己了，抱歉啊。自己了。不用，被一轮秒。不用。哥，先帮我打掉先打这个。是，放心，这段距离德明是干不过我的。德明很凶的，十公里，很凶。带走，有我凶吗？一具巡洋舰正在下沉，我军即将赢得胜利。急死了，我就往上去顶那个机顶，等会看一下。下滚！先把他杀。老张再来一波。后来，要有什么？那个炮弹转过来了。
满血的，正在转炮塔。我试试看能不能打得过吧。你不要上七星队，等我。满血，那个没涂装的，然后毕总想试一下。看那个 A 君直播的和 B 总直播的，我就告诉你，这个才是真正的新根宝打法。上来是远程刷点基础伤害，到残局你有三分之二以上血量，70%以上的血量，你就可以这样硬气战雷军。小心点，别吃了，这是吃不了。拯救了我！我操，这局又是靠我们三个，八杀要给你了。时间不够了，他可能走了，应该走了，跑掉了，应该跑了。这个虽然没涂装，但是这个这跑应该还知道的。我觉得以这样一场伟大的战斗胜利，我们结束就变成了其他前进吧。老张就想着前进，不是我啊，2500裸经验七杀啊！我们杀了9个，我操！两个人宰了对面9个人，我们队友干死过没有？哦，丫花干了2个，好无语啊，这打的。我跟你讲，那个大河和那个天成，我干了他5万6，你估计我把他收人头收掉。大蒙大拿干了他5万，丫花干了他3万7。